Hello，大家好，这里是 HTA 和谐交易联盟，我是 Colin。那今天我们要教学的主题是 AB 等于 CD 以及斐波那契趋势扩展。废话不多说，我们就正式开始今天的主题。今天的教学我预计拆分成3个部分来讲解。第一个部分是 AB 等于 CD 的介绍，第二个部分是 AB 等于 CD 的变种，也就是 alternate AB 等于 CD 的介绍。第三个部分是斐波那契趋势扩展这项工具。好，首先是第一个部分。那什么是 AB 等于 CD 呢 ？AB 等于 CD 是和谐形态的一个基础结构，那它同时也是 PRD 的3个元素之一。好，那这里如果有人不清楚什么是 PRD 的话也没关系，这个概念会在我们之后的教学影片里面提到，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好，第二，它是一个价格等距的概念，这个部分我们会在等一下的图片里面为大家做一个更详细的说明。好，第三个部分，它是一段价格先回撤后延伸的走势。那回撤跟延伸的数值一定会呈现一个导数关系，这点非常重要，请大家一定要记下来。好，第4个 ，AB 等于 CD 本身是有自己的进出场标准的，但我们建议还是去搭配和谐形态来进行操作，不要拿来单独做单。好，大家可以来看一下这张图片，左边这一块图片的这个白线，假设它是一段价格走势，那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和谐形态的一个基础的架构。然后我们把这个形态的右半边单独来看。我把它移到右边这一块部分。好，我们把这4个点命名叫做 A、B、C、D。那 AB 等于 CD 的概念其实就是指 AB 段价格走势的长度要等于 C 珠段价格走势的长度，这个我们称为价差等距。那什么是价差等距？它的意思就是假设 A 点到 B 点的价格差了10块钱好了，那 C 点到珠点的价格也应该要差10块钱，这个概念就叫做 AB 等于 CD 的价差等距。好，再来是导数关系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张图，假设今天价格从 A 走到 B 点，然后先回撤，回撤完之后继续向上突破，突破了 B 点之后来到了珠点。好，这整段价格走势，首先它经历了一波回撤，以这张图为例子，它回撤的数值就是 0.618。那接下来它从 C 点继续往上走，走到珠点的时候，它出现了一个延伸数值，这个数值以这张图为例子就是 1.618。好，在这2个数值呈现导数的情况下，也就是说 0.618 跟 1.618 相乘会等于1。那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笃定 AB 段的长度会等于 C 珠段的长度。反过来说，只要今天 AB 段的长度会等于 C 珠段的长度，那它回撤跟延伸的数值一定也会呈现导数关系。这个就是我们对于 AB 等于 CD 导数关系的解释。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个 AB 等于 CD 的导数关系在实际应用上的一个案例。好，假设白色这条线就是实际的价格走势，先前经历了一波上涨，然后开始回调，回调完毕之后继续上涨，上涨到现在这个位置。好，假设今天我们想要根据 AB 等于 CD 的概念去找出一个行情潜在的反转点，那我们就可以根据前段的回撤数值 0.752，然后配合我们的导数关系去找出延伸的数值到哪里会成型 AB 等于 CD。好，因为是导数关系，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用1去除以 0.752，得到的数值是 1.330。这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回调完之后开始上涨，上涨到延伸位 1.330 的时候，会成型 AB 等于 CD。也就是说，前段上涨的价格走势长度会刚好等于这一段上涨价格走势的长度。这个时候 AB 等于 CD 就成型了。那我们就可以说，这里可能会出现一个潜在的反转机会。OK， 那接下来我们来讲 AB 等于 CD 的进出场标准。首先，我在这张投影片上列了一个类似表格的东西。接下来我会来带大家解读这张表格应该要怎么看。首先以第一个为例子 0.5、2.0， 这里有2个数字，前面这个数字就是 AB 等于 CD 中 AB 回撤 C 点的数值，后面这个 2.0 就是 BC 延伸珠点的数值。如果今天是这一种 AB 等于 CD 的话，那我们的止损就会抓 2.24 BC 延伸位。同样的道理，第二个0.618、1.618 的版本 ，AB 回撤 C 点的数值是 0.618，BC 延伸珠点的数值是 1.618。如果今天是这种 AB 等于 CD 的话，那我们的止损就会放在 2.0 BC 延伸位的位置。OK， 那后面3个也是一样的道理，在这边我就不多讲了。再来是止盈的部分，止盈的部分不管是哪一种 AB 等于 CD 都是一样的，第一止盈位永远都是摆在 A 珠回撤 0.382 的位置。第二止盈位永远都是摆在 A 珠回撤 0.618 的位置。那这边提醒一下，就是虽然这里 AB 等于 CD 有一套自己的进出场标准，但我们仍然不太建议大家单纯拿这个 AB 等于 CD 的形态来做单，
我们还是会建议说去配合和谐的形态来做单会比较稳妥一点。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第二个主题就是 alternate AB 等于 CD， 有人把它翻译成变种替代的 AB 等于 CD。好，那什么是 alternate AB 等于 CD 呢？首先，它跟 AB 等于 CD 一样，它都是和谐形态的基础结构之一，同时它也是 PRD 的3个元素之一。那第二，它需要搭配和谐形态来进行操作，它不可以单独拿来做单，这个很重要哦。它跟 AB 等于 CD 不一样，这个东西就是真的不能拿来单独做单了。好，第三点，我们最常用的 alternate AB 等于 CD 其实就只有2种，第一个就是 1.272 AB 等于 CD， 第二个就是 1.618 AB 等于 CD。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 alternate AB 等于 CD 的意义。那我们这里举 1.272 AB 等于 CD 当例子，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张图，价格从 A 点走到 B 点之后，开始回撤到 C 点，从 C 点继续往上走，走到租点。好，如果这是一个 1.272 AB 等于 CD 的话，它的意思就是 C 租段的价格走势长度会是 AB 段价格走势长度的 1.272 倍。对，就这么简单，它完全没有其他的很艰深的一个道理在里面。所以大家不用把它想得太难。好，那这边我们最后做一个小结论啦。首先是第一点，不论是 AB 等于 CD 或是 alternate AB 等于 CD， 它都是和谐形态的一个基础架构。好，第二 ，AB 等于 CD 跟 alternate AB 等于 CD 都是 PRD 的元素。好，第三，不论是 AB 等于 CD 还是 alternate AB 等于 CD， 它们都可以透过斐波那契趋势扩展的这项工具来帮助我们绘图。那什么是斐波那契趋势扩展呢？那这就是我们下一个主题了，所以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讲斐波那契趋势扩展的这项工具。好，第3个主题，斐波那契趋势扩展是什么呢？首先，它是 TradingView 上的一个免费工具，它很好用，就是我们只要是做和谐交易的人，应该都知道这个工具。好，第二个，它是用来绘制 AB 等于 CD 还有 alternate AB 等于 CD 的，它基本上除了这个以外，好像也没有其他特别重要的功能了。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项工具的位置在哪里。首先，我们打开 TradingView， 找到左边的工具列。好，找到这个图案，这是上次斐波那契回撤的那个工具。我们点开来，然后找到第2个，这里有一个斐波那契趋势扩展。英文的话，界面就会像我长的这样子，叫做 Trend-Based Fit Extension。OK， 这就是它的位置。好，再来参数设置的部分，可以参考我们这张投影片。基本上，我们最常用到的就只有1.272跟 1.618， 那其实1就是 AB 等于 CD 的意思。对，那右边的这边的话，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就是我平常习惯用到的一个设置。好，再来是使用方法的部分。首先第一步，我们绘制的时候需要找到3个点，那我们之后就会把这3个点依序称为 A、B、C。好，第二步 ，AB 点的连线是什么意思？AB 点，我们找到第1个点跟第2个点之后连起来，这一段的连线其实就是我们被测量段的价格走势。OK，C 点的部分是什么呢？那 C 点的部分其实是我们想要测量段，我们想要衡量的那一段价格走势的起点。好，我知道大家看到这里一定会觉得很懵，就是完全看不懂这到底在讲什么。没关系，我们来看一个图片的例子。好，假设这是一段价格走势，我们想要衡量 AB 段的价格走势，我们就可以把起点第1个点摆在 A 点，第2个点摆在 B 点。接下来我们第3个点要摆在哪里？就是摆在这一波回撤的最高点。例如说价格现在已经走到这个地方，这里。好，我们就可以把 B 点画完之后，把第3个 C 点摆在这个地方。接下来它就会出现一些斐波那契回撤线。那如果你的参数设置是跟我一样的话，就会跑出这3条1.272跟 1.618。好，假设行情之后走到这里，那它就是完成了一个 AB 等于 CD。这个点的意思就是说 C 点到这里的长度会跟 AB 点这连线的长度会一模一样，这个就是一个 AB 等于 CD 的概念。假设价格日后走到 1.272 的位置，那我们就会说 C 点到 1.272 这条线的位置，它的长度会是 AB 段的 1.272 倍。那 1.618 也是一样的道理，这边我们就不多讲。OK， 好，如果你还是听不懂的话也没关系，接下来我们会带大家到实际的盘面来做一个演示。那我不知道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图片里面，看一下有没有看到一个 AB 等于 CD 的形态。OK， 那接下来我们就带大家到实盘上来做一个操作。好，那接下来我就来带大家到实际的盘面上来看一下这个斐波那契趋势构转这项工具的使用。好，首先这是比特币4小时行情图，然后这是应该是在2021年的年中附近，在5、6月那个时间点的一个行情走势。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这张图表上看到一个 AB 等于 CD， 如果没有的话，我现在帮大家画出来。好，我们可以用这个路径的功能，然后把它这段行情走势给它描绘出来。
好，就是这一段。这一段价格走势其实就已经出现了一个 AB 等于 CD 的一个蛮标准的一个形态。好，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去看它到底有没有满足 AB 等于 CD 的条件呢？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去看，把刚刚教学的斐波那契趋势扩展的工具点开来，在这里，然后我们把它点开来，然后第一个点，然后第二个点，然后第三个点，然后它就会跑出这3条斐波那契趋势扩展的线。好，那再讲一次，第一个点跟第二个点就是这一段的连线，这一段就是价格走势的长度，然后我们把它复制过来。对，也就是说从 C 点开始当起点，一路到哪里会刚好等于这一段的长度，那就是这个1的位置。也就是说到这条黄色线这个1的位置的时候，它就是刚好成型了一个 AB 等于 CD。好，我们可以看到图片上这个行情的案例，它其实是有一点误差的，不过它还算是蛮精确的，它没有误差到很大。好，那这个时候我们看到，行情打到这个1的点，我们就可以基本上就是确认，它到这边反转了，所以它基本上就是成型了一个 AB 等于 CD 的形态。OK， 好，那其实还有一个工具，这边可以跟大家讲一下，就在这里点开来，然后找到这里有一个 ABCD pattern， 我们把它点开来画。好，1、2、3、4，好，那它就会帮你算出回撤跟延伸的数值。那有兴趣的人可以回去，就是把这2个数值做一个相乘，相乘出来的结果，大家会发现它非常的接近1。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导数关系。OK， 那今天关于 AB 等于 CD 以及斐波那契趋势扩展的教学大概就到这边，那谢谢大家。以上就是这次的教学内容。如果想学习更多有关和谐交易的知识，可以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或是点击资讯栏的连结，一起加入 HTA。我们下次见。